你怎么不说？你要是不来打扰我的话，我自己一个人干挺快乐呀。就你那工作效率。光熙，你真的，怎么回事啊？哦哦哦！磨合哎，磨你小合。心啊！你饭得跟我一起聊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你给我回来！你真的？有人。躲起来！快他是不是他？一可姐，沈欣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被我妈骂了，说领导在加班，我怎么能自己回去休息呢？没事儿，今天你妈妈生日，多陪陪她是应该的。没事儿，你看我都弄完了，我也打算收工回去了。这么快啊？啊，你可别小看你一可姐。走吧，下班了。哎，一可姐，你没拿包啊？哦，对。这么晚还有别人在加班啊？没有啊，就我一个人。怎么了？你可别吓我啊！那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我这我怎么刚听到？那关灯吧，一可姐。那我锁吗？走吧。关灯又锁门，那你就吓我！哎哎哎！还在打火机呢。